没错，我现在住到了淡水路上。Hello， 大家好，我是淡水。那么相信有看我直播的观众呢，应该也知道我现在来了上海了，并且应该也有很多观众知道我来了 X。那如果你还不知道 X 是什么的话，等一下。那么如果你还不知道 X 是什么的话，请认准这个三角形的 logo， 并且关注他们的 B 站账号。不对，是关注我们的 B 站账号。那么这条视频呢，其实是关于我最近来上海的一个近况。那么如果你只想看我标题提到的内容呢，我会给你一个空降坐标。那如果你愿意花时间来听我聊一聊的话呢，我们就慢慢开始吧。先从我刚才进门拎进来这个盒子开始说起吧。那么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到这个 logo， 就是优衣库。我频道里面也是做过不少优衣库的内容，那也是碰巧这一周的时候呢，优衣库有一个就是19春夏新品的一个活动。那非常可惜是我当时没有去到那个活动的现场，因为当天有一个别的拍摄任务，但是还是掳回了这一盒东西。那么袋子里面呢，首先有一个优衣库就是19年春的一个类似于产品 catalog 的一个东西，然后呢就是有一个第一次见到优衣库这样的包装，有一个优衣库的可以算是礼盒吧。那么也是拿反了。那么这个优衣库的礼盒呢，也是可以看到它上面印了一个那个银色的优衣库的 logo， 然后下面写的是 Lifewear 舒适人生。打开看看这个盒子里面都有些什么。 OK， 首先其实我这个盒子里面已经打开过了，就是因为我刚才有试一下其中的这一件。首先看到的这一件黄色，它是一件防晒衣。那么它也是用了 Arism 这样一个材料，所以它是那种比较算是透气的吧。那么 Arism 这种材料，如果大家之前有买过优衣库的话，就会知道它之前是出现在比如说优衣库的一些贴身的一些可能说打底的那些衣服上面。所以这件防晒衣呢，摸起来也挺像之前打底的那种材质，所以是非常软非常舒服的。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tag 的话是199块钱，所以也是价格还是比较亲民的，一如既往的跟优衣库的之前的衣服一样。刚才也是试穿了一下，再给大家看一下效果。OK， 那么这就是这一件防晒衣了。正常情况下穿 M 码应该是差不多，但是因为过年之后真的胖了一点，我也答应大家，我一定会新的一年再努力减一波肥，好吧？我绝对绝对今年给自己定个目标吧，我希望我自己能去到130斤左右吧，130斤。那么具体的话，其实我之前有买过一件 North Face 的防晒衣，不过它是那种冲锋衣款型的。这件的话，我觉得这个颜色还是蛮好看的，然后大家如果喜欢的话可以关注一下，但是我不知道这一款目前上市了没有。那么接下来我们进到下一件。那么下一件呢，其实就我手上拿这一件灰色的衬衫。那我在我的频道里面也是不止一次有说过，我还是挺喜欢灰色这个颜色，特别是在穿搭上的体现，因为灰色我说过是一个中性色嘛。而且我最近呢，说实话我也是特别想多买一些衬衫，因为我真的觉得衬衫在搭配中是非常非常实用的一个单品。那我之后应该会单独出一期视频给大家讲一讲，就是关于衬衫在穿搭里面我的一些理解吧。那么一样也是给大家看一下上身效果，这一件也是 M 码，然后价格一样是199。那么这就是这件199的长袖衬衫。那么我已经注意到上面有一点我非常喜欢的细节，就是在领口这里，它有一个扣子可以把你的这个衣领固定下来。其他的话，我觉得它这个剪裁是属于一个比较修身的剪裁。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现在真的过完年之后胖太多，就肩膀宽人，我觉得真的要买大一点。我感觉这里还是有一点点紧，不过也有可能是因为我里面穿的衣服比较厚一点。那么说完这两件19年的优衣库新品呢，那么其实呢，我在最近去逛优衣库的时候也捡了一个漏，那么也就是今天视频的主角，这一件39块钱的 JW Anderson。 那么说实话，我也是不知道为什么
JW Anderson 这一件会出现在打折区。不过这一件当我去到的时候呢，就已经是那一块打折区的最后一件了。就那大家也可以看到它这个价格标签上面也是贴了几层，就说明其实已经降过几次价了。我不知道他为什么之前被降价的时候没有人把它买回去，因为我觉得 JW Anderson 别说是39价格了，59 79都已经足够便宜了吧。不过呢，这一件 JW Anderson 的衬衫呢是一件长款的衬衫，所以它的剪裁可能不是所有人都喜欢的那一种。然后我觉得它没有被人买走的可能原因是这一件当时挂在那上面的时候还是挺皱的，然后我目前也没有去烫它，所以我可能穿上去也比较皱。不过还是给大家看一下一个大概的上身效果吧。好，那么这一件的上身效果就是这样。那不管是这件衬衣的剪裁，还是它衣服下摆这块刺绣，以及它整个就是背后的形状，我觉得这几个点结合起来呢，它是非常适合你去搭一些英伦风格的感觉。但是我平常这一类的衣服实在不是很多，所以我可能要去后续购入一些衣服，然后再做这款衬衫搭配。所以大家也可以关注我的频道，期待一下。那么不管怎么说，其实39块钱入手一件 JW Anderson， 你还想怎么样，对吧？真的是非常非常划算了。那么2019年春夏呢，优衣库也是会有全新的 JW Anderson 系列，然后发售时间呢似乎是3月8号。我个人觉得还是有很多不错的款，那我自己后续应该也是会购入了。那么讲完了优衣库呢，其实今天还有一件单品要和大家分享。那说到这件单品呢，可能要先回顾到我今天片头里面出现的一场活动，就是我又去参加一场 On Air Studio 的活动。那么这次活动呢， Nike 邀请了日本的一家知名买手店叫做 Nubian 的买手 Shohei， 并且呢还有非常非常出名的 Midnight Studios 的主理人 Shane Gonzalez。 那么我去这场活动呢，可能最大原因就是因为 Shane， 因为我非常喜欢他之前设计的和 Converse 联名的那一双 Chuck 70。 那也是非常可惜他在活动现场并没有分享太多，只是教大家如何用一件你不想要的 T 去改造成一个 tote bag。 那么在 Shane 的工作坊之前呢，其实反而是那个买手和我们分享了很多，比如说他收藏的一些古着，还有包括他对于穿搭，对于如何拥有一个非常好的品味的一个理解和诠释。那么其实他半个小时的演讲呢，我大概可以归纳为几个比较有趣的点啊。首先呢，他觉得好的品味是可以通过后天养成的。对于我来说，我的想法也是一样，就是我觉得很多穿搭方面的点啊，包括我们对于单品上的审美，都是可以通过我们不断去欣赏别人优秀的穿搭，不断去欣赏别人设计，这样去提升的。然后第二个点呢，我觉得也非常有趣，就是提升自己非常好的一个方法，就去找一个你觉得很敬佩的人，你觉得很崇拜的人，那么你去和他交谈个15分钟，那么这样一个行为呢，对于你的增长呢是非常非常显著的。那么最后他提到的第三个点呢，也是我觉得大家非常值得去学习的，就是 keep consistent， 中文来说就是去坚持自己吧，不要去跟风，就是自己喜欢什么东西一定要坚持，就任何时候你不要觉得你在潮流后面，你很有可能你觉得在潮流后面的时候你已经走在了潮流前面。所以我觉得就是大家不用 care 当下流行着什么，就是如果你有自己喜欢的东西，喜欢的穿搭也好，你就去坚持它， keep consistent。 好，那么为什么我说最后一件单品要提到这个活动呢？那么其实就是我在去这次活动的时候呢，见到一个我非常喜欢的 B 站 UP 主叫 Vintage Group。 最后这件单品呢，现在已经拿到我手上，那其实也就是他店里做的，然后他自己的设计呢我觉得也是非常有意思，然后他的牌子叫做 Altitude。那也是那天我在那个活动，因为他本身是从南京过来嘛，专门为了古着活动。那天我们也聊了很多，其实我在和他聊的时候呢，我也提到就是包括我之前也说我也有想做衣服的那种想法嘛，我跟他是非常相似的，就我们两个做衣服呢初衷本质其实真的都是为了想设计一些自己想穿的衣服，就是很多时候想把自己心中的设计能够带出来吧，也不知道我做出来衣服大家会不会买，但是这个说真的真的很久以后的事情，我都不确定我什么时候能把我的第一件衣服做出来。那废话不多说，来看看他的这件衣服吧。那么其实这一件呢是一件睡袍，那我个人其实平常没有穿睡袍的习惯，这一件说真的也是我的第一件睡袍啊。哎，好了，不得不说我现在真的非常非常困，我穿上这件我感觉真的快要睡着了。那材质的话，刚才我没有提到，其实它这一件采取的材质呢是叫做法国绒的一个材质，那可能就是我摸起来的话就感觉会有点像丝绸，但是它其实呢它没有选用丝绸。那我也是通过了解知道这个法国绒，首先它这个材质是非常光滑非常亲肤的这样一个特点，那同时呢它又不像真丝那种比较难打理，就真丝的话
就丝绸它很容易会挂嘛，我觉得它在材料上选择真的还是蛮用心的。然后这个图案的细节呢，我不方便放大给大家看，然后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去搜一下。然后两边的腰间呢也是有这样的环，然后你可以把这个睡袍带子从中间穿过来，然后你可以自己调节松紧，这样感觉穿起来还是蛮舒服的。 Shout out to my friend Vintage Groove， 非常感谢你送给我的这些睡袍，那也非常期待之后跟你学习更多更多的东西，特别是在古着方面，我真的有非常多东西需要向他恶补了。那么视频到这里就差不多结束了，算是我这一周的这样一个 recap。 可能我之后视频呢也偏向于这样一个 flow， 因为现在每周有固定的工作，然后其实经常都会参加很多有趣的活动，就是每周都有非常不错的单品和大家分享，所以大家记得密切关注我的频道。喜欢这期视频的话，记得多多帮我点赞、投币、收藏、转发。那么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个星期再见啦，拜拜。